兄弟们，这个蜂蜜谁没买的，赶紧下一单啊！杨老果今天还有什么消息？听我给你们念伊朗这个啊。2023年3月14号，就在俄乌冲突愈演愈烈之际，中东火药桶再一次被点燃。伊朗飞机刚落地，以色列战机就发射2枚导弹，导致叙利亚一座科研中心在轰炸中被炸毁。刚刚传出消息，2架以色列战机发射导弹袭击叙利亚，3人死亡。以色列这种行径真是为世人所不齿。据俄罗斯卫星社3月13号报道，俄罗斯驻叙利亚冲突各方调解中心副主任，这叫奥列格·古里诺夫少将，在记者会上表示，2架以色列战斗机发射的导弹袭击了叙利亚，导致科研中心大楼被炸，致3人当场死亡。据报道称，叙利亚防空导弹部队，这叫军官阿里伯杜上校，因反击以色列空军对叙利亚的轰炸时受了重伤。随后，叙利亚政府军宣布这名叙利亚防空部队上校阵亡。这名被以色列空军炸死的叙利亚上校是叙利亚英雄。事实上，以色列之所以对叙利亚发动新一轮的打击，原因是伊朗只携带武器抵达的飞机行为。什么意思吗？他是为了炸伊朗的这个飞机，但是伊朗这个飞机躲过一劫，没想到他把以色列的这个科研大楼给炸了。但是人家这里有这么一个以色列的这么一个，就是这个叙利亚的这么一个将军呢，属于人家这个国家的民族英雄，他给人炸死了。你会觉得我这事儿，哎呀，怎么办？我跟你讲，怎么办也没有办法。为啥？叙利亚打不过人家呀，知道不行吗？叙利亚怎么给人干不了啊？这个号怎么播啊？不管什么号啊，播都能超过10万人啊！这号涨人少了，这不少了，这6万多人还少吗？才刚到10万了啊！兄弟们，红心点一点啊，再点红心来。咱们又给封号了，违规了呗？你这玩意儿就别提那个了，违规了，咱们就接着来啊。下条消息，有的老果今天还有什么消息？俄罗斯老猛了。你会老果怎么叫说俄罗斯老猛了？俄罗斯今天出动了自己的舰艇，再一次在英吉利海峡领着一艘油轮，就是拉着石油的油轮，在英吉利海峡呱呱就是转。今天导致英国说这是干什么呀？如果你要是围着这个油轮护航的话，我们认为是正常。但是你搁这呱呱来回就这么走，什么意思？结果英国出动了好几艘战舰来观测俄罗斯的这个军舰，包括它的油轮，就来回护航了将近4、5个小时，直到俄罗斯的这个军舰乃至这个油轮撤出去之后这个英国才把他自己护送的这个战舰撤回来。撤回来之后，他说哎呦我的妈，这俄罗斯这要干什么呀？这个进了是真直播吗？这是真直播啊！再弄个号吧，不用，兄弟们，这号封了我就休息了啊。黄瓜汁粉现在没有啊，兄弟们紧跟着不掉队啊，兄弟们来点红心来，咱家人你们再挨点累啊，7万人了啊，咱家人你们挨点累，帮我哥把红心点点啊，感谢我大漠雄鹰大哥啊，祖国万岁啊！黄瓜汁粉没有了现在有的人说我英国今天伴随俄罗斯的飞机俄罗斯的军舰，能证明什么？证明俄罗斯真他妈敢挑衅你，什么意思？就是在你这个英吉利海峡，在这个英法边界嘎嘎来回走，一趟一趟的。英国头一看过去了，没捋户，看又回来了，又过去了，又回来了，折腾好几个来回，你要干什么呀？最后人俄罗斯不吱声，就来回游来游去，导致英国把他妈潜艇，把他妈的那个什么那个舰队全整出来了啊！这个不是倒播，倒什么播？撤呀，往哪撤？这是我的真号，兄弟们，没关注的关注一下子啊！晚上睡不着觉了，你几个号啊？这是我最后一个小号伊朗飞机落地，以色列导弹袭击了伊朗落地飞机的这个基地，导致这个科研大楼爆炸。最后不管是几个小时之后，美军在叙利亚东北部的军事基地也被炸。现在美西方国家就说了，这是伊朗的报复行为，但是美国媒体可没报，懂的打个懂。但是有人说我为什么美国媒体从来不报他这个国家军事基地被炸了，炸完之后，而且他从来不公布是谁干的？我只能告诉你兄弟们，他之所以不公布是谁干的，就证明美国是一直在隐晦着这些所谓的真实的情报，他就想把这些消息将来一股脑的扔在某些国家的脑袋上，将来来给打击这个国家形成一个证据。你们能懂我啥意思吧？什么证据？就是说我打你是因为当年你炸了我的基地，但是是不是你我都不公布，为什么？我就留着将来有一天我想打谁的时候，我就说我曾经在哪的基地遭到打击，都是你干的。说实话，就是在给打击某些地区或者是某些国家打击他
在做一个将来美国打他，哎，就像洗衣粉事件似的。所以说美国就是一直，你看今天又遭到多管火箭炮袭击了，他对外宣布的时候，我们没有人员伤亡啊，这子虚乌有，假消息，扯犊子，没有影的事儿。但是这挨炸吗？真挨炸了啊！对，就是将来给自己围堵自己，给自己找个借口。也老果今天还有什么消息？泽连斯基的消息，你们会老果泽连斯基什么消息？俄罗斯在巴赫穆特今天打的老狠了。就是说白了啊，离昨天我跟你们讲是 1.2 公里到市中心，就是俄罗斯目前为止打击巴赫穆特市中心 1.2 公里，这 1.2 公里是指是指乌克兰的指挥部门，这个指挥部门离瓦格纳军团只有 1.2 公里，那是昨天我跟你们讲的。今天这 1.2 公里全部给突破了，突破完之后，把泽连斯基当时给瓦格纳，就是当时给自己乌军颁发奖章和勋章的那个地下掩体都被俄罗斯给占领了。占领完之后，高调的向全世界宣布，我们瓦格纳军团已经占领了整个这个叫巴赫穆特的城区的整个西城区。现在目前为止，有人说了，我那巴赫穆特还得打多长时间？目前看，巴赫穆特还是像绞肉机一样啊。原来我还有什么消息啊？听着我跟你讲啊，美国今天再一次发生了大型的火灾。你们会的老果哪个地区？我给你们念一下子这个消息啊。2023年3月14号，美国德克萨斯州阿尔伯特今天一座正在新建的幼儿园图书馆发生了大规模的火灾。据听说，数十辆消防车去救，而且呢，这个里头目前为止正好还没有小孩开始入住呢，刚建设完，而且里头这装修啥都完事了，一些设施全都整进去了。这大火从1楼烧到9楼上。这个老板据听说赔叫唤了，为啥？装修花了上他妈1000万美元，结果一泼尿干到解放前，为什么呀？烟给烧了，点着了，而且产生的气体和这个烟雾，就是在数十公里以外都能看到这次大火，而且那大风呜呜的这帮所有人都说，哎呦我的妈呀，这德克萨斯州这是怎么了？一瞅，我的妈，大火老大了，因为他这个建筑非常大，他想把整个城市的幼儿园局为自己这个幼儿园所用，所以说呢，他建造规模非常大，但是这个幼儿园刚建完，直接就给烧毁了，而且烧的特别凄惨。你们会觉得老果真的吗？哎呀，我今天看到这个消息之后，我一瞅，这他妈是着火吗？这简直是大型火灾呀！为啥？你要是单独看视频，就觉得老大规模了，不亚于昨天韩国的那个韩泰轮胎厂。但是今天我细瞅只是局里一栋楼，这一栋楼都干没了。有的人说我这他妈美国现在火灾这么多，俄罗斯怎么样啊？俄罗斯更惨，听着2023年3月14号，俄罗斯媒体报道，俄罗斯再次发生大规模火灾，在莫斯科奥金佐沃的一个仓库发生了火灾，并有零星的爆炸声，邻居们纷纷逃离数千米以外安全地带。你们会知道我什么意思？就是他这边着火，这边咣咣爆着炸，导致这些邻居们大半夜的夹着行李叮咣五是可哪逃窜呢？为什么？因为太晚了，就是打消防局打电话，消防队往那集结部队，没有时间，导致这些居民吓懵了。为啥？这边着着大火，那边爆着炸，你想想他不害怕吗？他这老百姓嗷嗷跑。等这个消防车到那块之后，这个建筑物基本着没了，就是整个过火面积达到5000多平米。所以这呢，今天你看美国着火，俄罗斯着火，伊朗的大型的运输机干到以色列导致被炸。虽然说你没炸到他的这个军机，但是把叙利亚的这个一个科研大楼给炸毁了。回首伊朗呢刚宣布完挨炸，没用上2个多小时这个美国在叙利亚东北部的军事基地又挨炸。回首俄罗斯国内着大火同时美国国内的德克萨斯州也在着大火。兄弟们，就是说这些消息吧，虽然说呢都不是在同一时间发生的，但是呢都是基于今天的最新消息。我认为兄弟们，不管是巧合还是互相牵制，互相他妈的报复，你们想想，我就觉得有点太巧了，知道不，兄弟们？就是有点太巧了。你说哪有这么些巧的事啊？就是太巧了。以色列这边挨着给人叙利亚炸了，回首呢你在他妈的叙利亚的基地挨炸了，你美国就说了这是伊朗的报复行为，但是你没有啥证据你有的说老管那这怎么样了？我只能说兄弟们，这就是基本上就是整个欧洲包括西方国家已经是乱成一锅粥了。而且大伙这2天对什么最感兴趣呢？美国什么事呢？就是美国的这个银行硅谷银行倒闭，回首呢又导致好几个硅谷银行，就是美国的好几个银行倒闭。现在目前为止3个银行倒闭。今天你们知道出现什么了吗？就像果哥昨天跟你们讲的一点没差。
我说兄弟，你们瞅着，随着美国的这个硅谷银行倒闭，它会有更多的银行倒闭。为什么？它一定会出现老百姓发现哪个银行倒闭了，结果这些老百姓100%会排着大队去取钱，会把这些银行今天5个了，又开业都没有用了，又开业它属于是在保险的那种啊，就是又开业，就是在保险那叫什么存款保险法，就是最低25万美元的那个额，你超过那些额的他不给你了，就是说白了，你有1个亿存那里你就扔了，就给你25万，多1分没有啊，就叫挤兑啊。所以现在今天啊，就像我说这样，咱不管他几个了啊，你就听我跟你讲，现在美国30个都倒了，而且现在美国全境，你们今天可以上网查，美国全境所有的老百姓什么都没干，所有人全排在自己曾经存款的银行，不管是硅谷还是什么银行，所有银行门口，美国有一个算一个，美国所有的银行门口现在全是密密麻麻的老百姓，就在那块，甚至很多人都拿着小板凳搁那嘎坐着排号，看到这个消息得给我扣个几，对，都在挤兑着取钱。而且呢，我跟你讲，说实话，兄弟们都拿个小板凳搁那坐着排。现在美国说了，耶伦今天直接紧急讲话说完了，这么再整的话，特朗普也说了，再这么整下去，美国要破产，美国马上面临一场大的金融风暴，完了，再这么演变下去，马上就废了。呼吁所有的国民相信政府，不要再取钱了，再取钱就把整个美国取趴铺子了。完事呢，耶伦也承认了，说美国之所以有很多银行破产，就是美联储疯狂加息造成的。所以说现在导致有1个、2个、3个老百姓在相对出来往死取钱，美国整个金融股票暴跌40%，这哥们说老对了，整个暴跌40%，兄弟们，美国的金融界完了。这回是美国，这回是我曾经说过没，兄弟们，我说你看似美国在这场俄乌冲突当中好像是发点战争财，我说过没？但是你就记住，他一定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为什么？他发的战争财只代表他的美国军工复合体挣到钱了，他的一些能源综合体挣到钱了，但是他的老百姓，包括这些金融部门完了，导致老百姓现在呢，狂取钱，金融界废了。而且呢，我也跟你们说实话，他越这么取钱，你就记住他的这些银行相对越来越会出现各种什么倒闭啊、破产啊、资不抵债这种行为。所以说现在美国人什么都不干了，什么工作都不干，唯一干的就是赶紧上他妈的银行把钱取出来，要不都瞎了。这一辈挣俩币钱都让国家给骗了，就是对，已经失信了。所以说现在不管拜登政府现在怎么去做啊，这平衡这个事儿，说呀，大伙千万别恐慌啊，不要去取钱，不要越他妈喊不要去取，老百姓越排着队去取。将来有一天你就记住，兄弟们，就像我昨天说是，把银行钱取空了，老百姓家里全是钱了。以后美国国内你就记住，兄弟们，各种抢劫暴力事件会越来越多。